我带着女徒弟炒期货，却被他的大学导师看不起，转而还加入了一家投资公司，准备教我做事。而这家投资公司恰巧还是之前亏掉徒弟父亲几千万的那家。王佳妮只要成长起来，未来可以带领整个国家走向更伟大、更辉煌的时代。刘学英反应过来后，却是一脸讥笑。你可真会说大话，王佳妮有天赋不错，但想成为你口中的那个什么辉煌大人物，绝对不可能。年轻人要知道天有多高，地有多厚，不然的话，迟早会吃大亏。叶枫正准备反驳，王佳妮忽然站在了叶枫的身侧，脸上尽是坚定和肃穆。刘老师，我知道你对我有所质疑，但我有人格担保，我没有作弊，也没有撒谎。您不相信没关系，我会用自己的未来向您证明，您今天错了。刘学英一脸恼怒，你看看自己现在的样子，还知不知道自己是谁？我知道自己有几斤几两，也许在您眼里我算不上什么，可我觉得叶先生说的对，我有无限广阔的未来，我相信自己可以做到。王佳妮说完，对他微微鞠躬，拉着叶枫就离开了咖啡馆。老刘，你上这干嘛？怎么突然想起来喝咖啡了？此人正是国内经济学领域的博士董龙泉，在一家投资公司担任业务部总监。很凑巧的是，这家公司正是坑了王长兴500万的那家。他此次的目的就是希望劝说这位老同学辞职下海，跟他一块做投资。哎，你想什么呢？刘学英这才回过神来，想到那些基金经理有的甚至可以拿到1年几千万的分红，他哪里能没点想法？我们那边坐下说。你干嘛去？王佳妮一怔，这才反应过来，他还拉着叶枫，只是他也不知要干嘛去，炯炯地站在原地。叶枫笑了笑，我的车在那边，送你回家。两人上了车后，没想到你还挺有勇气的，敢和老师这样讲话。因为他说的不对，而且他凭什么质疑我的实力？叶枫笑起来，每个人的成长过程都会遭受各种质疑，你没必要想太多，相反，别人的质疑会成为你的动力，促使你更快的进步。王佳妮点点头，把这话记在了心里。是，我明白了。另一边的刘学英两人在餐厅里坐下。听说许昌辉最近在期货市场上血亏，何止是血亏，差点没把我们公司都给坑进去。他一晚上就把所有盈利都给跌没了，自己倒是直接辞职了。这不，我们董事长让我们抓紧去找真正有能力的人来领导团队，不然那些投资人肯定会跑得没影。董龙泉想把许昌辉的责任说得更严重些，可刘学英在意的却不是这个，他略微迟疑了下。刚才我碰到了我的学生，他说现在跟着一个叫叶枫的年轻人学炒期货，而且几乎每次操作都十分接近行情的高低点。你觉得现在的形势，有人能做到这点吗？董龙泉不假思索地摇头，怎么可能做得到？你说的那个叶枫，我都没听说过，连许昌辉这样的大拿都吃亏了，更何况一个默默无闻的小人物，该不会是 P 出来的图吧？不太可能，那个叶枫我不熟，可我那个学生还是有所了解的，他天赋很好，很沉稳，不会为了炫耀去做这么没意义的事情。是吗？既然如此，你干脆连他一块带着来我们公司吧，师徒搭配，干活不累。对了，他叫什么？回头我让公司行政先给他挂个名。刘学英只能苦笑，叫我王佳妮，但我估计他不会去的，而且他爸爸是个房产商，家里也不缺钱。北区的那个小区知道吧？就是他爸开发的，不过现在好像交给别人代售了。董龙泉一拍脑门，你说的该不会是王长兴吧？还真是巧了，他爸之前就在我们公司跟着炒期货，几千万本金，赚了将近10个亿，结果最后全亏进去了。刘学英满脸的惊讶，10个亿都亏没了，他没找你们麻烦吗？董龙泉撇撇嘴，他找我们什么麻烦？他那10个亿都是我们帮忙赚回来的，是他自己脑子有病，下注太重，亏了不是很正常。这话是把所有责任都给推出去了。刘学英不知小内情，也没有太在意。董龙泉嘿嘿一笑，这样不正好吗？既然你的学生觉得那个年轻人厉害，那你这个当老师的不得给他表演一下，什么才是真本事？师徒同台竞技，多好啊！刘学英听得眼睛一亮，没错啊，王佳妮不是觉得那叶枫厉害吗？那我也去搞期货，到时候看谁赚得多，反正金融市场的胜负就是看最终盈利。刘学英想到这也没什么好犹豫的了，当即就一拍桌子，哦，就这样办，我非得让那个小丫头片子知道什么才是专业。虽然王佳妮并没有鄙视刘学英，但她跟着叶枫走了，刘学英心里自然憋着一股气，于是两人一拍即合，当场敲定了这件事。另一边的王佳妮并不知道此时她已经和叶枫到了家门口。跟你爸说一声，我就不进去了。你这几天表现不错，再接再厉，多去揣摩对手的心理，但也不要忽略了外界的风险。王佳妮点了点头。正当叶枫要走的时候，他忽然喊了声叶先生。叶枫转头看他，还有事？王佳妮看着他帅气的面容，心中忽然有些失落，因为这个男人已经结婚生子。她在心里微微叹息，然后重新振奋起精神，眼睛异常明亮。我会成长为您说的那个人的，到时候我希望您能和我一起站在那个位置。叶枫听得一笑，微微点头，好啊。我带着未来数十年的知识和经验，又何尝不想做出一番事业？如果我能用拥有的知识帮助祖国比其他任何国家都提前进展到50年后的层次，就可以获得无法想象的巨大优势和利益。到那时，就再也不可能有任何势力能够阻挡这个文明的再次崛起。叶枫想到这里，忽然意识到他最近的生活有些过于平稳了。明明他想做的事是那么伟大，却每天纠结于家长里短。也许陪着唐仲威是很重要，但更宏大的理想也不能丢。王佳妮看着叶枫离开的身影，也感觉他和之前不一样了。他摇了摇头，走进了家里。爸，你说我有没有可能成为可以
以改变这个国家命运的人。王长兴抬头看他，似乎不太能理解什么意思。改变国家命运，怎么可能呢？这可不是一个人能做到的事情。你也太敢想了，不会是发烧烧糊涂了吧？听到父亲这样的回答，他反而笑了，因为他知道会有无数人质疑他，但有一个男人却坚定不移地相信他可以做到。哈哈哈，还有什么事情比向全世界证明那个男人没有错更有意义呢？王长兴一脸懵逼，王佳妮却迈着轻快的步伐往电脑室走去，他要让自己成长得更快。此时叶枫也来到了万顺地产的总部大楼，前台看到他，连忙主动迎上前。叶先生，需要通知葛总吗？和葛总说一声吧，我在会议室里等他。前台应声后，连忙和葛清泉进行联系。等叶枫到办公室门口时，葛清泉已经带着助理在那里等待多时了。